同发文力挺张韶涵，梁静茹无奈发佛像，网友这戏够我看的一年。从三月中旬开始，张韶涵与范玮琪的厮杀时间可以说占尽了热搜榜。要说这最大的赢家还应该是歌手，毕竟从张韶涵的高光开始到与范玮琪的过往，都是因为歌手。歌手让张韶涵的人气大增，二度爆红，可以说这节目给了张韶涵一个再次人生翻盘的机会。昨晚结束的歌手比赛中，张韶涵连唱几首经典歌曲，引起众人回忆杀，顺利挺进了决赛，郁可唯惨遭淘汰。本以为在黑狗白狗别乱叫之后，这场风波就到此为止了，谁知道昨天梁静茹竟然发了一张自己和范玮琪的合影，还因为网友的一句话就拉黑粉丝取关张韶涵，这一时间又把两人推上了风口浪尖。而梁静茹也被网络暴力打击的低谷，甚至有网友直接称她为过气老女人。不得不说，网友们的恐怖战斗力真的是招架不起。迫于舆论的压力，梁静茹只能重新关注张韶涵，并说取关是自己一下子取关400多人，所以一不小心取关了，这个理由就有点弄巧成拙了，网友更是一顿炮轰。当然，这场戏还没有完，昨晚，钟欣桐又发了微博力挺张韶涵，言辞之间都在称赞张韶涵，并说时间会证明一切，还配图了两人的合影。相较于梁静茹的微博被网友攻陷，钟欣桐的这条微博下一片称赞。为此，梁静茹在凌晨1点的时候发了微博，配图是一尊佛像。为此，网友表示，这场戏可能够我看的一年，真的是堪比玛丽苏的电视剧。最后，小编还是建议大家看戏就好，伤人也伤己。